Hebe 香港开 show 送祝福 ，Selena 无惧毁容。佢推出咗个人唱片，前晚喺香港开 show。讲起 Selena 要靠打吗啡止痛，即刻眼湿湿啊！这首歌呢是要送给我最近新认识的一个女英雄，就是我的好姐妹 Selena。 那我在台北办的三场音乐会， Selena 每一场都到，然后只要我一唱到这一首歌的副歌 You're beautiful， 然后她就会说 Yes。 然后就有人问说，那她会不会担心自己以后的外貌？可能他回答了我，他说反而他完全没有去思考到外貌这件事情，还有他的外表这件事情。他觉得他以前可以被化妆，然后穿得漂漂亮亮的站在舞台上，那样子光鲜的他，他觉得曾经拥有，他就很感谢上天了。然后他说如果那些疤痕，就他不想去想他，他觉得那就是他生命的印记。Life is brilliant, my love is pure. I still am angel, of that I'm sure. She smiled at me on the subway, she was with another man. But I won't lose no sleep on that, cause I got a plan. You're beautiful.加油，一二三 ，Selena 加油！歌迷就用 Selena 最中意嘅粉红色荧光棒为佢打气。有没有女生要给我 kiss 一下？有没有男生要给我 kiss 一下？也许喜欢想象你多于看见你，也许喜欢想象你受不了不成一起。庆功宴记者问到 Selena 块面的伤，同佢肾衰竭嘅。